滑的，我们没有在滑。好，然后拜托好不容易拿到手机耶，好不容易有手机，我已经2个月没有拿到我手机了。在飞呀，在跳。老师，你不懂就不要在那边。然后你先去，然后你去了你就突然太热。哦，我想他怎么突然？这边网络太烂。这么帅。他被干掉。好肥。好，昨天那个玉成有给你报吗？王玉成没有。我也是。他只有交报。对。对啊。后面有在这边吗？在这边。不能太冷。大。你是来哪行的？你看不来哪行的？为什么？为什么他会顺你？为什么他会顺你？好帅哦！哎呀，然后这个人超变态，他会顺你。哦。我会来不到。还是网络被关掉？哦，应该是有可能是别人发现我偷连他们隔壁网络。今天那个没有回去请假，昨天那个是没有关系。你看这个，好可爱。我冤枉。有这个赖。按照这个赖。按照这个。你有玩 URF 吗？有啊，我想看。这什么东西？我有玩啊。哦天哪，雷兹真的太夸张了。等下。太夸张。你说雷兹他们超屌的好不好？不懂，这是 URF。俗称的 R。啊，对，那超屌啊 ！GY 有。家里有完全 bug 的，我用打过。是课本下我现在有啊，我有人没有？课本下阿福玩 Bill 啊。菲欧拉夫很强，好不好？牛是第2名，牛也很夸张。不过菲欧拉夫无限 Q，可以狂 Q，超夸张。他只要遇到就一直。哦，对，这倒是真的。这是超夸张，神经状态是这样。我不是在看谁比较厉害，哇，好屌啊！这小孩为什么会降更低的？镜子啊，无限 Q。超夸张，没有他放大就更夸张。看蚂蚁这个乌泽黑其实现在悟空不适合出原创，悟空出魔功，就是一直狂打。这个谁的手机？一直要随着打鼓，然后对面就会死。这是我的打击，他主要打伤害是靠打撸。因为这把他就这两个脸上这个人其实没有。两颗不一样，你看到差已经没有。我会说他。你有没有眼睛啊？他积极的打。首先有理性是因为他玩的很好，不是因为他。什么鸟？好了，来，等一下啦，来，你下等多久？3个小时。12点半之后给你1个小时的时间，不行，我12点就要下课。如果今天有事，他是跟同学打球。跟同学打球算个屁事。没有找我打球。然后你也打球吗？我有手，哪里我有脚。你不要。我有球，我有球拍。不能这样跟我们同学讲，我们同学我怕，如果你约我们同学打球，他们不买你要的。白痴啊！人有球吗？好啦，来，收起来。不要。那就没收。喂。哦。给你30秒。哦。喵咪还真有多贱。对，真的是狂。好啦，来。不要再看了。我操，那真的是超屌。让他可以把那个WiFi 关掉。为什么？我一直都很遵守规矩哎。有啊，不遵守规矩。那没关系，你把它。我也都很遵守。把它没收就好了。然后我也都很遵守。然后你把它封锁，你把他的那个账号，看他是密码，看他账号是什么，然后把 ID 取消。好，来，我们看一下。我还是要中垂线的特性，刚刚有先介绍过哈，段考一定会考，因为附中那一题其实用到就是这个特色。中垂线呢，我们叫垂直平分线。那一条直线如果平分跟垂直一个线段，2个条件哦，所以它性质很好，但是呢，实际上在证明里面不好用。作图很好用，但是证明不见得好用。所以呢，先了解它的性质，名称叫做垂直平分线或者叫做中垂线。那它的特色，中垂线上的点，来特别画起来，到两端点等距离。刚常用到的，如果 AB， 它们中垂线上的点，有一个点叫 P，P 到 A 跟 P 到 B 这两个会等长，那当然要证明啊。
所以我们呢画完中垂线，已经知道条件是这个点叫 M，MA 等于 MB。再来 P 是中垂线上的点，请你证明 PA 等于 PB。我要证明这两段等长，那你就要证左边三角形 PMA 跟右边三角形 PMB 会全等，线段才会等长嘛。左边三角形跟右边三角形凭什么全等？各位，清醒一下喽。左右为什么相等？为什么全等？已经有一个对应边等长了。再来呢，有对应角一样的，有一个边一个角，再插共用边，是不是？所以这两三角形全等的理由 ，SAS 既然全等了，对应的斜边就会一样。所以不要看到直角三角形就很直觉的认为它是 RHS 它的斜边是要正的，不是一支两件。所以呢 ，SAS 全等性质告诉我们，中垂线上的点到两端等距离。那这个性质最重要，一定要背熟。到国三还是很重要的基本概念。好，那这概念知道了之后，当然呢，我们的证明过程，L 上的点到 A 到 B 都会等距离，原因 RHS、SAS，可是老师，你刚刚有没有去申诉啊？申诉什么？没有，那不是申诉，只是请求换一首歌。下次请他换杜语录。今天把故事员讲的话，通通重复播放。就不是我们班，全部的班级都爆动了，这样子。连自己都想爆动。来，第二个叫角平分线，把一个角度分成两个全等的角，一样大的角，就叫角平分线，也叫做分角线。那角平分线的特性一样很重要。角平分线上的点呢，到这个角的两边会等距离，什么意思？来看一下，角平分线上的点 AP， 如果把角 A 分成两个圈圈一样的角度，上面有个点叫 P，P 到 C 做垂直这叫距离，跟 P 到 B 做垂直这个距离会一样。我怎么证明这两段会等长？那我就要证明这两个三角形全等。来，举例。上面三角形 APC 跟下面三角形 APB， 根据什么理由全等？它是角平分线有一样的角。还有呢？中间那条一样。中间这一条一样共用的边。还有呢？下面这条一样，它都直角。来，下面这一条一样，题目没有讲啊。题目没讲。我自己做的是垂直。我自己做的是高垂直，这叫距离。那还有 AS。所以角度A 嘛，对不对？对。角度 A S 是不是？对。所以角边 AAS 全等所以角平分线上的点到两边会等距离，这考试超重要。那为什么 ASS 会做出两个三角形，它可以荡过去。对，这个屁股可以荡过去。好，所以呢，利用这样的性质我们这两个全等三角形得到高会一样。那它用在哪里？来，马上给你看一个基本学测考过的题目。真的。哇，然后这个跟你的联影一样。帅对不对？对啊，帅这样的。基本学测的题目，来，斜线部分三角形面积。然后那个18是什么？18是对角线长度。那5嘞？5是这一段的长度。老师，这很明显。要求什么面积呢？求面积。你觉得长是根号29？老师。不知道。18平方多少？324吧。求面积面积很容易。这是一个长方形，对角线18。45怎么算的？8乘5除以2。这你就只看到这两个数字。对啊。所以呢，5乘18除以2，答案呢45平方单位就对了。原因？两只角形是相似等角它两边会一样，面积。角平分线上的点到两边高离了，等距离呀，对吧？这一段跟这一段什么关系？角平分线上的点到两边等距离，所以它的高就是，所以底乘高除以2，底乘
这样了解哈？很重要的一个性质哦。那很简单。蛮简单的，但是你要想得到才算啊。今天要给国三考的一个题目哦，这是基本学科跟101年中正预校国防部中正预校的入学考试。中正预校会考这个啦。中正预校一样，当初高中在考啊。国防部它有给国中生专门往上的时候念的一个预备学校，预官准备的学校，叫做中正预校。那它是军校，中正预校念完之后，它可以考所谓的国防大学，它国防大学出来，理论上都是直接挂位级的军衔，那再往上就校级跟将军，所以通常，现在这个整个体系，应该算是还蛮完整的。现在黄埔军校吗？没有黄埔军校有来一看，并没有黄埔，没有黄埔军校。好，黄埔在那个大陆啊。那为什么没有黄埔军校？他是迁到台湾，迁到台湾变什么？国防部干嘛变名字什啊？么？台湾才黄埔军校毕业。他是那个时候的。好啦，那这边用到两个很重要的四边形，一个叫菱形，菱形四边等长，所以呢，它的两条对角线，它是线对称图形哦，有两条对称轴，两条对角线互相垂直平分。没有奇奇怪怪的口径。所以呢，菱形的两对角线互相垂直平分，这边有打错一个字，不是两对是对角线。你的讲义有打错吗？没有所以这是我自己以前的讲义弄错的地方。好，那会平分它的对角，5跟6会一样，7跟8会一样，1、2、3、4呢都会一样所以它是有4个全等的直角三角形所构成的。OK， 好，那我们呢其实利用菱形可以去正对角线互相平分。我们的角度，还有呢，两条对角线互相垂直平分这样的性质。好，那平行四边形的特色呢，它的两条对角线不会平分角度，但是呢，长度OA、OC 会一样长 ，OB 跟 OG 呢会一样长。所以对角线会互相平分。那再来，对面的这两边会等长，AG 跟 BC 会等长。AB 跟C 珠会等长，角度呢？角珠跟角 B 一样大，角 A 跟角 C 一样大。这个是平行四边形的特色。我们在地质上还会特别来讨论这些特殊的四边形。好，那我们就来看来，如果直线 L 是 BC 的中垂线，中垂线就是 B 珠等于 C 珠嘛。L 上面有一个点叫做 A， 那请你证明 AB 等于 AC， 当然证明过了。这两个三角形你要证全等，根据什么理由 ？SAS 就是三角形的 ABC， 抱歉 AB 珠，还有三角形的 AC 珠中。因为题目给我的条件，第一个 B 珠跟 C 珠一样，B 珠等于 C 珠。已知条件中垂线中就是终点珠那再来呢？第二个，我的角给它代号角1、角2好了角1会等于角2垂直嘛，所以90度。OK， 第三个条件呢，共用边，我们的 A 珠所以 A 珠等于 A 珠，AB 珠和 A， 所以这两三角形 AB 珠就会全等于三角形的 AC 珠，理由 S，OK， 这里是比5不用讲所以这两个三角形全等了，既然全等，我们知道 AB 就等于 AC。不要突然讲出来然后小指头在继续写后面，然后他突然讲相反。OK， 好，你这边会的当然就可以往后写啦。所以 AB 就等于 AC 咯。这个是我们的中垂线上的点到两端等距离这样的证明过程。有问题？根据哪个全等理由要注意哦。考试会考中垂线上的点到两端等距离，根据哪一个全等性质？SAS。
怎么样？智商有问题？没有，他说他是男的。他是冠姐是女的。我说他是男的。对，反正第一次啊。不会太诡异吧？大家都能接受。你这句话，这句话是真打动他的心。这就跟我们班有个同学，男的到。我们班上有一个女的，她一直让我记住。很正常吧？比较。所以他每天抱你。女生讲越南就是很正义。好啦，来这个 OK 哈。可是她真的长这得，个性质要背下来哦，很重要一个性质。她真的长得很像男生，然后还是屁股这样，她打的超邪的。谁啊？打人的系列，我打人。性邪，你是就怎样搭配？是打下去，然后打下去，心会很邪那种感觉。姓什么？会咳血这样。喂，姓什么？好，我懂得懂。来中学线的特色，它的应用。看到一个直角三角形，角 A 是直角 ，L 呢是斜边的中垂线 ，R 会是它跟屁股的交点。如果告诉你 AC 是6，AB 全长呢是8，请问你那 RB 这根多长？不知道，肖子宏抄袭。不知道怎么办？很明显，那就先把它比。你要先求出 R 到底下那一点，然后再画一条线，把 R 跟 C 连。真的，老师，你要顺这一点，这里会给它这一点你先设一个。然后而且 R 跟 C 要连起来。那两个然后 BC 是10，然后 BC 是10。其实刚刚听到书一讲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叫做把 R 跟 C 连起来。为什么要连它？因为它这样就变两个三角形。这样连起来之后呢，有什么特色？R 到 C 跟 R 到 B 什么关系？一样长，对不对？所以我假设它叫做 X， 那它也是 X 嘛，是不是？那还有呢？然后到时候 A 到 R 就直接算那个6的平方。 A 的 R 是多少？全长是8，它脱掉了 X， 所以它是8减 X， 有问题？所以图形做完了，直角三角形啊，勾股定理嘛，斜边平方要等于2股的平方和，有问题？怎么知道 x 的平方会等于8减 x 的平方？还要再加上6的平方。好，当然我的前提是假设我的 RXA， 抱歉，我的 RB 呢叫做 x。好，先假设完，那用勾股定理哦，我们得到这一个性质乘开 x 平方会等于64，乘法公式，中间呢8的平方要减2倍的两两相乘16个 x， 还要再加后面 x 的平方，还要再加36，左右有没有一样可以消掉的？大家都 x 平方，所以本来看起来好像解1元2次方程式，实际上呢1元1次而已所以来负16x 翻过来，16x 会等于64加36，100，所以 x 呢16分之100，4分之20，好，然后8减4分之OK，还要8吗？我要是什么？我要的是 x RB，OK， 所以 x 找到就是答案了。这个题目很重要哦，几乎每一次考试都会看到它，所以注意一下。42对啊，基本题啊，好困难，好困难啊。对啊，好复杂。那赶快现在把它学起来。有一段考到它呢，其实应该就可以快乐解决。基本上都是考你以前学过的勾股定理然后我们啊。来赌好不好？怎么样？我跟你赌，我们这次算好这个不会出这一题，对不对？对，那如果出了怎么办？不可能。有可能，如果老师给你好，范例5这样可以哈。已经出好了吧？参考题已经都出说好啦，其实包含我们的会考的题目也出的差不多了。什么？对。对啊，会考下礼拜了，好快。会考线下礼拜。对啊，公平第一。那种跟那种5月14、15看到青蛙。写7安全的那个。9年级的学长下课就干嘛的？一起这个对啊。一直聊，然后找来追是很恐对啊。好，来第5题 OK 哈，我们再看一下第6题，角平分线。大学历。如果 AQ 是角平分线
P 呢在 AQ 上，而且 P 珠垂直 AB，PE 垂直 AC。那请你证明这两段等差。我们一样看这两个三角形嘛，角一角二什么关系？那种关系。它是角平分线，所以会一样。还有呢，共用边是我们的 AP。再来，角三角是什么关系？角三角是什么关系？角三角是相等。都一样，直角嘛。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三角形，三角形的 AP 珠和三角形的 APE 中。因为我们先从3字来，角3等于角4，都是直角。角1等于角2，是角平分线。还有呢，共用边是 AP 等于 AP。所以这两个三角形全等的理由 AAS 啊，所以三角形 AP 珠全等于三角形的 APE。AAS 全等性质。啊，既然全等，当然对边等长 P 珠就等于 PE。啊，应该很熟悉了，哎，这个很重要的性质。还蛮漂亮的。对啊，哦 AS 哦，所以考你证明等，应该说角平分线上的点到两边等距离是根据哪一个全等性质 AAS。等一下好，这它几乎都是固定的。哎，这是错。A 珠珠吗？老师 ，A B 珠还是 A 珠哦 AP 珠，哦，我的 P 有伸的比较长吗？不是吗？看起来会像 P 珠，现在看不出来。不是老师以前这个啊，来看起来很 P 呢？老师啊，旁边就是猪了两个这么容易做比较的，哪有？怎么老是很像猪？好，今天才心疼。真的是，我说了不是。我跟他差那么多。不对，老师猪很对啊，就差一个尾巴而已啊。猪尾巴。老师又是你。我是想不到你连尾巴都有，要逼我讲。对啊，我是连尾巴都有，我是猴子啊。然后你们那个没有吗？当然有啊。学生没有啊，我们现在我说不敢讲而已。然后我帮你讲的就是那个是那个猪皮脑。然后你比呢？我好。对啊，至少猪全身都可以吃。也没有人愿意吃猪。好啦，可以哈。来，你愿意吃猪血？角平分线的应用哦。如果今天在这个图形里面 ，B 珠是角平分线，做记录，圈圈圈圈啊 ，B 珠是角平分线。还有呢，它跟 AC 交一珠点，从珠做垂直 AB 的线段叫做珠一。如果告诉你 AB 全长是8，BC 的长度呢是6，珠一的长度是3。来，请你算三角形面老积。师，我，那至少我会算你部分吧。如果今天问你 AC 珠，AB 珠的面积是多少？会算？应该会。它的面积多少？红色的。 12。底乘高除以2嘛，它是12，耶。所以面积比12大，是不是？啊，问题是下面这一块啊，下面应该是一样吧？一样12啊。对啊。有那么好的事吗？有啊，一定会有。下面会是12吗？会。然后那不是水形吗？它不是水形哦，是哦，上勾。看起来很像。它这个不是等腰哦，它看起下来有点像一个人，然后头尖的，然后一直尖的，然后。上面的这一块是已经讲它是面积12了，那下方这一块怎么办？ 12。它有底给我了，底是6，高呢？自己画。哎，老师我知道了，老师我知道24减掉12，可以一共是10。因为你那一整个最大的那个三角形是48除以2是24再减到12。哪来的最大三角形 ？ABC 啊。ABC 为什么是24？ 8乘以6除以2。为什么要乘以6？它是直角三角形吗？它是直角吗？看起来有点像。怎么看起来有点像？差很多吧？OK， 所以呢，哎，要求整个大的三角形。回到这个如果你知道它面积24，我就不用分开算了。类似啊。所以下面这一块12没问题吧？
你延伸好，延伸一个，消载。延伸一个直角线。都没用到，这是什么线？角平线特性是什么？因为把那个抓黑手，面积相等，面积相等，不是吗？不一定吧？哦，它没有出去，然后合起来。然后你就会发生了它为什么图不画成那样子？好，这是正确答案。来，角平分线上的点背一次哦，到两边的距离，到两边的距离，什么叫两边？一边，两边。两边。哇，原来是可以。所以这一段多少？就是3啊。三个。这个就9啊。所以它的面积9啊，所以12加9呢是21呀，哎，很强。好，所以记得我自己在做一个高叫做猪 h 啊，猪 h 的长度呢也会等于3啊。所以我们的面积三角形 ABC 呢，它就是1/2的底乘高加上1/2的底乘高，所以加起来21平方单位。那个支援，学完这个性质要记起来哦。角平分线的特性，到两边等距离。关姐。他这个新闻，他把小馒头大家擦干净哦，因为下午还有同学要上课。好，哎，好，先了解哈，很重要性质哦。对，很重要。可以吗 ？OK， 好，好，那考试这两个一定会出的，中垂线跟角平线是必考哦，每年不仅是学校段考，我们的会考基本学测也是。那要怎么？如果今天是要列出原因，要怎么写？说A 等于 B 的长度，是因为它们是角平分线，是点 R 要怎么写？因为它本来就是角平线啊。那括号如果是有要写，不用，这题是计算题，不用证明，所以直接就可以拿来用。好，那 OK。OK， 那我练习写不要就不要写。哎，可以不用证明啊。证明我们在前一题写过啦。有啊，前一题就是练习范例5，我们证过了。那终于写了。等下开始道歉。来，我想吐哦。第7题 OK 哈。等一下，等一下，压抑。我很烦，为什么不要考试了吗？请问他这个到底重复几次？然后他这个至少重复10几次。不止哦。你听一个早上而已，我听一整天。为什么？为什么？老师，你妈你上课听不到啊？你为什么能够忍受这种声音？很明显，就他脑袋。就把它当做没有这个声音就好。都是老师的证明。这个耳朵为什么没有爆开啊？如果我听一整天，我脑袋会爆裂。不是，我脑筋有这个你要把它当做一种享受。哈？这还要师傅当师傅这样。对。这哪里师？这哪里师傅？这是。这叫当啊，当不是真的啊。我觉得蛮好听的。至少比我弹的好听。然后你没有，老师其实你弄的不会不好听，因为你弄的因为很难听，所以很好笑，反而变成笑话，这样反而我。一个笑话重复讲了100次。可是老师，你可以弹出一大堆不同的旋律，虽然没有人会听。好啦 ，OK 了哈。没有。关姐，你好慢哦。我好。来。我在写范例可恶。没关系，写范例是好事啊。不要，只要写练习。那指挥作图呢？等一下我们会有作图的题目，那我们当做加分。所以如果说你没有带到圆规跟直尺的记得跟助教这边呢再借一下。我没有带圆规。对，那我们的 SAS 作图这些老师就不讲喽，回去你自己做做看因为我在上面做图，其实对你来讲帮助没有那么大，对不对？所以这些做图的题目，我尽量都把图形画好，摆在后面的解答上面所以可以对照一下该有的痕迹记得要把它画上去。你有量线段长的，你有量角度的，都要把它附在图形上面不要把它忽略掉了。好，那原则上看一下。这样就全部都是写，这是你们的数。你看，其余都比较点。不是啊，这个很好。做图的部分我们先跳过去。来，重点是请翻到讲义的第24页。还有就是说。
来，重点是翻到24页。哎，我们先看这个比较重要的等腰三角形的性质，它的性质很多。最上面这个角叫顶角，两个一样长的边叫做腰，比较不一样的长度的边我们叫做底角，哦，叫做底边。所以顶角对的是底边，那底角呢对的是腰，底角对的是腰。哦，那如果先给你一个等腰三角形，请你证明底角一样。平常是把它切一半就好了。哎，就切一半啊。切一半。所以今天，画中垂线。哎，我们要证明底角相等，这要证明哦。你只要腰一样长而已，有等腰三角形，你要证明底角相等。还有呢，你要证明它的角平分线跟高跟底边的中垂线跟中线都是同一条直线，哦，它的特色。哎，所以我们要有这些性质。再来，如果知道底角，顶角就是180度减掉两边的底角嘛。如果知道顶角呢，底角就是180减顶角的一半。哦，这个都是你国小用过的。那它下面有个正三角。正三角形三边就等差，对不对？正三角形算不算等腰三角形？不算。只要有两个长度一样就叫等腰了，它三个都一样哦。所以正三角形属于等腰三角形。好，这个性质要稍微认一下。好，来我们看一下刚才讲到的，即证明底角相等。你知道条件只有 AD 等于 AC， 怎么证？做中垂线。做中垂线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为什么？来，刚刚才过 A。你要做中垂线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做中垂线怎么做，就是这样子。那它会通过 A 吗？不知道，不知道这是危险的事情。还是放在一上面。一下。一整做什么？角平分线。做顶角的高，做高，是不是？你这样画才能做高嘛，对不对？所以中垂线呢，其实我们最后会证明它会通过 A 点，但是你要先证明这一点啊，不好证啊。哦，所以中垂线是一般证明底角相等呢最不喜欢用到的。你可以做高，所以刚才吴军说，哎，我就做高嘛，来，从顶角 A 做高下来，这叫做 H， 有差。来，高，这两个三角形有没有全等？有。有。SSA 是全等性。吗 ？SAS。是。现在你已经有一个边一样了，还有什么 ？A 在哪里 ？A 就是。 A 是在哪里？还有一个 H 在哪里 ？S 是AH 一样，是不是？所以这两个三角形叫做什么性质？直角三角形特有的哦。刚才其实君讲到 SSA 不好，修正一下，好 RHS， 所以呢高可行。老师，你看我有信发出 RHS，OK， 那过程老师不写哦，因为我还有第二条线，角平分线。第二条我做角平分线是不是？来，谁的角平线？角 B 的。角 A 吧。角 A 的嘛，对不对？所以第二条哦，我做角平分线下来。来，这两个三角形角平线有这个点，随便拿叫 P 好了。APB 跟 APC 凭什么全等？零。它是等腰。好厉害。然后有一个角。这两个角一样。再来呢，共用边，是不是？所以当我做的是角平分线的时候，它全等的理由是 SAS， 有问题？所以角平分线也可以，哦，这是角 A 的角平分线哦 ，SAS 全等，有没有困难？对了哈，还有没有？应该还有。应该还有。可是可以画外面的啊。还有谁啊？对了，老师可以在外面画，就是 A B 中你画下来到跟那 C 画一条线跟 A B 垂直 ，B 画一条线到 A C 垂直这样子。C 画一条线跟 A B 垂直，这叫高。这里再画一条线跟它垂直，然后呢？画出去啊，画出去啊。画出去。对啊，然后再对回来。再对回来，什么叫对回来？就是从一个确定的点然后对回来。从这个点对回 C。那你对回哪里？再用圆规，然后再从，就是从一个定点
画圆，画半圆。谁哪个定点当圆心？圆心是谁？这个点当圆心，然后半径呢？半径至少要超过它到 A 的距离。从我看到 A 的距离画一个圆，然后呢？然后是再从另外一边再画圆，然后再开始。你到底要做什么线？不知道。对啊，你画的这样乱七八糟，结果我不知道在做什么。我要证明这两个角一样大而已呀、你做这么复杂？那他不是哦，想办法证明等腰啊？它本来就等腰，啊，那等腰就两边就一样，为什么要证明啊。下次考你两个角一样的时候，请证明它等 BC 腰。两 BC 呢？所以你要有三角形全等。对哦。对呀、所以你要找三角形全等啊，你要把它分成两块嘛，左半右半全等，它才能说这两个对应角一样大。所以刚刚除了我们的角平分线跟高之外呢，刚才本来子龙一开始讲的中垂线，中垂线包含两个部分，一个叫中，一个叫垂，垂就是高，那中呢就是做离析的终点嘛 ，OK， 这两段很长。那如果我再连接 AM， 左半跟右半有没有全等？有。根据什么理由全等？左半跟右半。SSS。哎，好了，一横，两横，三横。太棒了。 OK， 所以第三个证明它全等的理由，我们做的叫做中线，不是中垂哦。如果顶点跟对边的中点连起来，这条线叫做中线所以呢，用到的是 SSS 全等性质，证明等腰三角形的两底角相等。我们有这三个做法做到全等的理由 ，RHS 考过金小华做高，全等的理由是 RHS， 小明做角平分线，全等的理由是 SAS。小玉呢，他做中线，全等理由 SSS。那小红呢做中垂线，中垂线是有问题的。所以记得证明它的方法至少有这三个。那这三个分别对应到三个不同的全等性质。这个是特别注意的地方。好，那老师就不写证明的过程喽。你随便挑一个去写都可以。那我后面呢就是参考解答给你嘛。所以呢你也可以对照一下。好。有些参考解答他不会写，那我写省略啊，没有错啊，因为那个笔墨太多了。我相信那个对你来讲比较简单的。最好是。真的啦。简单我才会写略，太难的写略就太过分了。那除非我课堂上会讲。好，这是我们的12题。没问题。三个性质哦。来，12题 ，OK。我们就来看这个题目啦来，求 S 都是等腰三角形啊，所以底角40度，顶角几度？好嘞，100，是不是因为40的，所以它就100。第二个等腰是这两个一样，顶角40，所以它就是70，是不是？好像有考过对吧？有吗？没有。给你一个等腰三角形，如果是角 A 是40度，请问角 B 几度？有几个答案？有3个答案。3个答案。还有印象吧？有。三角形 ABC 为等腰三角形。对。角 A 呢40度。老师，他如果要叫你证明给他看的话怎么办？不用证明啊，求角 B。来，角 B 可以是哪些度数？40度。70度。70度。80度。等下我想现在。对了。 80啊，80，你就说35。40、40、100，然后80。不对，我想错。40、40、100。嗯。那为什么会有80？40、40、100，不是外角。为什么是外角？我角 B 啦。是内角啦。你在讲我以为你在讲图3你在讲底下。我在讲这一个啦。我们这次还会考因为等腰三角形。你跳太快了。给你一个角是等腰三角形的角度40度。那
它可以40、40、100，所以它可以是100嘛，也可以是40。那70呢？可以啊。 40上面的时候，下面很多是70。好，所以有3个答案哦。有问题？需要画出来吗？不用。它40的时候，它就是70，是不是？这是 A， 这是 B。不用。好，再来呢 ，A 是40的时候可能是底角，这是 A 40，那 B 在这里 ，B 就40，B 如果在这里，它就是100，好，所以可以 B 在这，可以 B 在这，所以有3个不同的角度，好，确定不用你要会画，然后你也少画一点。我少画一个，我就把这2个放在一起我说我这么 ，B 可以在这里叫 B1，B 可以在这里叫 B2啊70呢，70在这儿啊，还是啊，所以3个角嘛，B1、B2、B3这样子。然后你把数好 B B1、B2、B3 合成角 B，其实也不用 B 了，你就一个 B 一个 B 了。一个 B 一个 B1。对啊。对啦，我只是特别强调到3个答案这样子对啊而已。，题目里面会 B 了。好啦，所以既有3个答案，然后有印象，但是呢，要真的算出来，第3个图呢 ，S 多少？刚刚书里讲到的80，对不对？因为外角性质40，外角就是80度。OK， 好，以上我们呢介绍了等腰三角形，那我们现在呢要让同学来试试看那些，等一下再说。来，你是国1的，请站起来。等一下，老师可以考可以站起来吗？吗？老师可以考国2。你要考国2的 OK 啊？哎，国1我们就3位嘛，对不对？参考好，那国2同学每一位都有。可不可以这样子考国1的？我他考国你考国1的不见得有优势哦。来，国2的选择我们确，因为国2全部都选择。是不是有一天在家里发现一张草稿，有来，国1的写选择跟填充，对，就整张，好，圆规是不是？好，很像。好，赶快写喽，都是前20题。画了它。好，1题5分，20题100分。哦，对。书看。这类的，对。我考数赶快写喽。国2是仁爱。又要写仁爱了。仁爱呢，没有人一个爱的地方。自称的爱，这是有为的爱。 1到20题，好，每题5分。不好吧？选择吗？对，全部都选。 1到20题，1到20题1题5分，那这样子我比较好。人太考全都选择了，这么难。当然不是，还有2题做。啊，我跟你说，我全猜应该可以答对。有必要。国1我们写的是高雄区的五福啊，全写，选择8题，填充12个。我累了，就拜托，我打算写国2的一个，就差一点。我多睡觉。